艺人俞浩然与老公王中平结婚27年来感情依旧甜蜜，是演艺圈中著名的模范夫妻。先前俞浩然曾发文透露自己无法接受一成不变的生活，因此自从结婚到现在总共搬了7次家，期间有租屋有买房，从小平数慢慢换到大平数。而下一间房子从买房交屋到设计装潢，老公都不完全不知情也没有参与，大赞自己真的变得很独立了。他陆续透过社群分享了新家装潢的照片，透露这是第一次跟设计师合作。当时俞浩然脑海中最先想起的是预算收纳和简约，因此告知设计师他的需求就是要实用耐看，因为对于喜欢搬家的他来说，希望未来哪天要换环境时新屋主不会讨厌自己的装潢，而全部打掉造成浪费，毕竟赚钱真的不容易。不久前他首度带着老公一起去看未来的新家，看着老公微微上扬的嘴角，笑称对方应该有打从心里觉得老婆很优秀吧。Bye.